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, hello, 好久没有给大家唱歌，最近一直忙着工作、出差、排练，然后告诉大家，我5月份有3场演出，在广东，21号在深圳，22号在珠海，23号在广州，然后是一个个人的黑胶签唱会。然后呢，喜欢听我唱歌的朋友，来现场支持我啊！我今天在上海，然后给大家唱一首我最近刚学会的。莫文蔚的《I Do》。现场见。